it up! Turn it up!
真的是很厉害哦！我们中天新闻也独家探访配音秘密基地，这些器材很难联想哦，像是用塑胶片可以发出马蹄声，旧报纸呢可以变出这个树海声浪 ，A4 纸还能发出这个鸟在飞舞效果。这些就是我们做效果的工作室。 看起来就像仓库堆满一大堆废弃物，不说你不知道，这是全台最大音效室，国片的声音灵魂奥妙都在这30平的空间里。上面有草，我们可以变成草地。如果说这边有沙地，到海边去，我们就完全走沙地。想发出到位音效，有时用的道具你很难想象。 除了有一些音效是必须要用实体来拍摄之外，可以看到包括了滤纸，还有撕成很碎的旧报纸，甚至是这个算盘，都能够发出意想不到的声音。看起来像垃圾的塑胶片芯，能模拟出达达的马蹄声。一张 A4 纸，胡师傅巧手一拍，就是鸟儿振翅高飞。 还有轻拍旧报纸，像不像脚踩草地或风吹拂树叶？下雨打雷用这个遮光片也像极了，坚持传统。平常听到相似音效，胡师傅就要马上记下来，像无意间发现算盘在地上刷来刷去，就能发出日治时代木质窗户关门声，随时把耳朵打开，创意音效其实就出现在日常生活中。这是黄建宇、嘉宇台北采访报道。 一般人欣赏电影，通常只会专注在演员、剧情跟配乐上头。其实声音的特效更能让观众有身临其境的感觉。好莱坞音效大师也揭开电影当中的音效秘密，利用各式各样的道具展现马蹄声或者是落叶声的制作手法，甚至光用一根芹菜就能够模拟出扭脖子的声音。 电影中，马车在颠簸的路上咔咔行进。原来这不是拍摄场景的录音，而是由音效专家幕后制作的声音。Sometimes you could just like twist your neck and make that sound. Cheating. 扭断脖子的惊悚声音，竟然是一根芹菜。与少年拍的《奇幻旅程》和《神鬼无间》等著名好莱坞电影合作的音效大师，大方揭开电影里的音效秘密，集结好莱坞大咖的芯片，魔法黑森林。音效大师用声音营造电影的神秘感。Most fun, I guess, was the swirling of the leaves. 恰如其分的声音由五花八门的道具制作出来，让演员的一举一动发挥最大的视听效果。一般人看电影通常只注意演员、剧情和配乐，但是声音特效更能增添身临其境的感受。Bottom line is we're one element, along with effects, along with music, and along with dialogue. 虽然音效在电影中经常被忽略，却最能带出电影的情感，与观众拉近距离，如同一位无名英雄，是电影中不可或缺的幕后功臣。记者申亚平、李小青综合报道。